如果你前阵子有用 IG 的话呢，你一定看过这张照片。这个红遍全球的网红到底是谁呢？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 Mr. Beast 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前阵子大家的 IG 限动呢，不约而同的被一个抱着钱的外国人给洗版。其实这个人呢，就是 Mr. Beast 野兽先生，他是一位订阅数高达 1.5 亿的美国 YouTuber， 也是全球最多人订阅的 YouTuber。Mr. Beast 为了帮自己庆生才在 IG 举办了分享贴文抽1万美金的活动。那因为钱实在太香了，贴文被疯狂的转发。Mr. Beast 在一夕之间呢，红遍了全球 ，IG 暴涨了1000万粉丝，还引发了迷因风潮，不少网红明星都在跟风发文。不过呢，虽然不少人因为这件事情认识了 Mr. Beast， 但是对于他背后的故事却不太清楚。今天呢，我们就会来聊聊这位 Mr. Beast 到底是谁，他是怎么样成为全球第一的 YouTuber， 又有过哪些争议呢？不过在开始今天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你是行销人员吗？是否曾经想过怎么让自己的品牌在茫茫的广告媒体当中吸引到大众的目光呢？或者有些的产品服务需要把抽象而且复杂的资讯有脉络的解释给消费者呢？或许你可以考虑用动画来解决哦。简鱼设计长期为企业制作形象动画，用创意有温度的故事传递核心价值，而且50% 以上的观众会因为动画而提升对于品牌的好感度。另外也有专业的解释型动画，透过视觉的转化，一步步让受众了解产品的功能或服务。不管是什么类型的专案，我们的团队呢都会帮你从前期计划到影片制作，帮你规划好一条龙的流程。此外呢，如果你还有像是其他的 logo 动画频道片头，只要是跟动画设计相关的需求，都欢迎来信洽询哦，价钱都好谈。Mr. Beast 的本名是吉米·唐纳森，因为常常大撒币举办抽奖或是砸重本拍影片，很多人都以为他是一个富二代，但其实他的成长背景没有大家想的那么优渥。Mr. Beast 出生在一个单亲家庭，妈妈是一位职业军人，生活过得并不宽裕，而且因为军队常常要调动驻点他们必须要常常搬家，因此小时候的 Mr. Beast 交不太到什么好朋友。不过他并没有很在意比起交朋友，他更喜欢埋头在自己热爱的事物上。10岁的时候呢 ，Mr. Beast 爱上了棒球，参加了少棒队。但因为他实在太害羞了，第一次去练习时，他根本不知道怎么样跟大家互动。即使队友呢跟他说加油，他也会把帽子压低低，尽量的不跟别人交谈，是个非常安静的球员。而除了打棒球之外呢 ，Mr. Beast 几乎没有什么娱乐。为了打发时间他不是看体育节目，就是上网看影片，沉迷在 YouTube 的世界里面。当时 YouTube 刚发展不久 ，Mr. Beast 呢常常在上面看别人打电动。有天，有位创作者分享自己准备辞掉工作，成为全职的 YouTuber。那听到这样子的讲法 ，Mr. Beast 惊呆了。原来只要发影片就可以赚钱吗？受到启发的 Mr. Beast 呢，决定自己也要来试试看。就这样子2012年是在 Mr. Beast 14岁的时候，他创立了自己的频道。刚开始呢，频道没有很受欢迎。Mr. Beast 尝试过各种主题，像是玩游戏估算网红赚多少钱等等，但观看数呢都只有1000上下，没有很成功。而且就像前面说的 ，Mr. Beast 不太擅长社交，所以要对着荧幕跟观众讲话这件事情也让他练习了很久。那因为这些困境，让 Mr. Beast 对全心投入 YouTube 有点顾虑。他原本想说，以后呢还是打棒球为主 ，YouTuber 就当兼职。但后来他却确诊了克隆氏症，改变了他的想法。克隆氏症呢是一个发炎性的肠道疾病，会让他的体重不停的下降，动不动就要跑厕所，严重的时候还会呕吐，让 Mr. Beast 根本没有办法继续打棒球。放弃棒球的 Mr. Beast 只好将全部的热情投注在 YouTube 频道上面，而他终于也在4年之后迎来了他人生的转捩点。在 Mr. Beast 18岁的时候，他满脑子都想着怎么拍片，对课业一点兴趣都没有，这让他的妈妈非常担心决定要对 Mr. Beast 下最后通牒。他告诉 Mr. Beast， 如果你还想要继续住在家里，那就必须要去上大学，不然就只能够搬出去自己想办法生活。当时 Mr. Beast 挣扎了好久，最后他决定跟妈妈撒谎。虽然说 Mr. Beast 有申请大学，但实际上呢，他根本没去上课，所有的时间都拿去拍片了，只是没有让妈妈知道而已。不过也是因为说谎的压力让 Mr. Beast 更积极的想要获得成功。为了要增加粉丝呢，他的噱头越来越多，像是当时他就会发文说，只要这个贴文呢有100分享，我就会用塑胶刀锯开桌子。后来呢，他也说要做到，真的把桌子给锯了。没有想到的观众非常的吃这一位 ，Mr. Beast 的订阅数水涨船高，收入也越来越稳定。不久之后，他向妈妈坦诚自己没有在读书，都在拍片，而他也正式的搬出家门，想办法当 YouTuber 养活自己。
在辍学离家之后呢 ，Mr. Beast 已经没有退路了。于是呢，他更努力的制作各种影片，特别是其中一支庆祝10万订阅的影片，更是为他带来了空前的成功。这个影片内容呢，就是坐在电脑前面，从1开始数，一直数到10万，就是这么简单。Mr. Beast 不眠不休，总共花了40个小时才数完。没有想到呢，这么荒谬的计划大受欢迎，短短几天就突破了1000万观看，成为了他第一支真正爆红的影片。而接下来 Mr. Beast 推出的影片越来越疯哦，像是从1数到20万的，或者是一字不漏读完整本字典，连续24个小时转指尖陀螺，甚至是看10小时的 Jack Paul 的 MV 等等。岔题一下，你可能会想说，看 MV 怎么好像有点轻松啊？但是 MV 呢，可是 YouTube 史上最不受欢迎的影片之一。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去搜搜看。回到正题哦，总之呢，随着影片一支又一支的爆红 ，Mr. Beast 也达到了100万订阅，很多厂商都捧着钱想找他合作，但 Mr. Beast 呢，也在这个过程当中发现了新的流浪密码。当时呢，有厂商给了 Mr. Beast 1万美金，差不多是台币30万左右，希望 Mr. Beast 呢可以在影片当中帮产品广告一下。不过 Mr. Beast 收到钱之后呢，突然想到，哇，如果把这些钱全部送给陌生人，不晓得他们会有什么反应。于是 Mr. Beast 决定拍下了他的第一支送钱影片。他在路上呢随机找到了一位街友，并把这1万美金通通送给他。这位幸运的街友呢，一开始还以为 Mr. Beast 是在开玩笑，直到反复确认之后呢，才又惊又喜的拥抱了 Mr. Beast。原来这位街友呢被公司裁员哦，也没有家人，才会流落街头。这笔天外飞来的钱呢，让他的人生有了重新开始的机会。那想当然的，这部影片推出之后呢，点阅率超级好，也让 Mr. Beast 决定继续拍这类型的送钱影片。不只是街友，后来连外送员啊、直播主、朋友、路人都成为了 Mr. Beast 的发钱对象。慢慢的 ，Mr. Beast 成为了 YouTube 界的财神爷代表，而他送钱的花招也越来越多。比如 Mr. Beast 曾经把3万美金换成300万美分再送出去哦，视觉效果超级的壮观。或是呢，他请来了吊车，用石头把朋友的旧车砸烂，然后再给他一笔钱买新车。又或者呢，他把钱夹在树上，让路人自己拿哦。好笑的是呢，影片才开了不久呢，就被迫中断，因为有人直接把整棵树给搬走。甚至呢 ，Mr. Beast 还重现了韩国影集《鱿鱼游戏》，他找来456位素人参赛者，争夺45.6万美金的大奖。而这个超高规格的计划呢，花了将近台币1亿元才完成，完全不输给一般的电视节目。后来呢，这支影片才上线8天呢，就有将近1.4亿次的点阅，相当于《鱿鱼游戏》1个月的观看。这高成本的影片呢，几乎是其他 YouTuber 没有办法执行的企划，也让 Mr. Beast 一枝独秀，站上了 YouTuber 圈的巅峰。目前他的频道呢，订阅数已经超过了1.5亿，除了是全球第2位拿到红钻石奖牌的人，根据富比士杂志的排名哦，他还是2022年最会赚钱的 YouTuber， 年仅25岁呢，年收就已经超过了15亿台币。而在他的粉丝眼中呢 ，Mr. Beast 不只是一位成功的 YouTuber， 还是一个超有爱心的慈善家。这里说的慈善家呢，并不是指他动不动就发钱，而是他真的做了很多善事。Mr. Beast 说呢，他自己平常就很喜欢帮助别人，而当 YouTuber 这件事情刚好可以让他成为更有影响力的人。像是有一次呢，他想要给妈妈一笔钱还房贷，妈妈虽然感动，但坚持不收。这时呢 ，Mr. Beast 就告诉妈妈：“你必须收下，我才有办法拍出这个影片。这个影片呢，可以为我赚到更多的钱，那我才能够再去帮助更多的人。”而他也不是随便说，他不只创立了非营利组织，还开设了一个慈善频道，将所有的广告收益啊、商品销售、民众赞助啊，都用来做公益。此外呢，他还跟著名的 YouTuber 马克罗伯合作，共同举办了 Team Trees 跟 Team Seas 计划，号召社会大众关注环境议题。到目前为止，他们已经募到了5500多万美金，用这些钱种了2000多万棵的树，并且清除了3000多万磅的海洋垃圾。就连特斯拉的创办人马斯克呢，也捐出了100万美金响应。而最近呢 ，Mr. Beast 更是帮助了1000名的视障者恢复视力，1000名的听障者听见声音，甚至还帮2000名的身障者装上义肢，让他们能够自行的行走。很多人看到了 Mr. Beast 做的善事都深深被感动，并称赞 Mr. Beast 是真正有善用影响力的网红。不过呢，也有些人不以为然认为 Mr. Beast 的心态其实很不 OK。有人批评他只是仗着自己有钱，利用弱势当噱头来赚流量而已。甚至还有人认为他的影片让大家看完感动完就以为事情已经变好，反而忽略了背后的社会结构问题。那些造成失业啊、无家可归、贫穷的原因，可能还是没有被解决。此外，大西洋杂志呢也曾经批评他常常发表歧视同志的言论，自己却毫不自知。像他经常在推特上面使用对同性恋很侮辱的单字 fag， 甚至呢还会把 gay 当成是笑点，像是用 Windows is gay 表达
他对于 Windows 系统的不满。对此呢，他虽然没有道歉但他说自己从来没有想过要冒犯别人，也删除了过去用字不当的贴文，算是稍微平息了这些风波。那回到这集呢，我们先顺着刚刚的话题聊一下 MrBeast 的争议。确实，很多人批评 MrBeast 只是假好心，要把弱势当卖点，博取声量。他们觉得 MrBeast 自己怎么想，可能不是重点。无论他的初衷呢，到底是想要帮人，还是想要冲流量，只要最后的结果真的帮到了需要帮助的人，对社会带来正面效果，或是让更多的社会议题被关注，或许都是一件好事。不过还是要强调，作为全球第一的个人 YouTuber，MrBeast 影响力真太大了，只要有不良示范或是不小心失言，都会造成严重的影响。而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会拿更高的标准来检视他的一言一行，而这可能也是未来 MrBeast 会不断面对的课题。那话说回来如果是单纯谈论 MrBeast 在 YouTube 上面的成就，我们是真心佩服的。之前就有听说呢 ，MrBeast 在上片的第1个小时呢，会准备5种缩图，测试哪种对于色情的反应最好。由此可见呢，他对于演算法的掌握，还有对于 YouTube 生态的研究，在业界绝对都是顶尖的。而在了解 MrBeast 的过去之后呢，我们才知道他也是尝试过很多的路线，才慢慢的探索出了适合自己的风格。而更重要的是呢，从14岁到现在的10多年之间呢 ，MrBeast 没有放弃过对于拍片的热爱。每次都想着要超越自己，或许这也是为什么他能够一路走到今天，成为全球第一的原因吧。那最后呢，也想要问大家，你有分享过 MrBeast 的庆生贴文吗？有啊，有机会收到钱呢，当然要分享啊。并没有我觉得几率太渺茫了。C 没有，我很不喜欢分享抽奖的活动，我觉得很无聊。第一，我边缘人完全没有看过他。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 MrBeast 的故事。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撒盐哥以及面谈哥的讨论。那么今天的志祺七七呢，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